熊熊于今年7月结婚，两个月后公布怀孕喜讯，不久后将迎来宝宝的诞生。目前他的肚子越来越大，行动也逐渐变得不方便。回过神才惊觉自己已经8天没有洗头了。熊熊不好意思地问老公自己应不应该去洗头，但老公却没有逼迫他，而是提醒他隔天晚上有饭局，到时候头发可能会被熏臭。熊熊见状又开始犹豫，并请老公帮忙闻闻看自己的头发会不会臭。没想到老公不但真的闻了，甚至还亲了上去，然后安慰他没关系，隔天参加饭局回来再洗就好，并承诺会帮忙他吹头发，让熊熊直呼好感动。新闻曝光后，引来不少网友留言惊呼：一天不洗头就浑身不对劲，3天已经是极限了。老公果然是真爱啊！不过有网友指出，如果头皮不太会出油，好几天没洗其实也没关系。熊熊则透露自己的头皮没有感觉痒，也没有出油，再加上很忙就忘记了。Bye.